你要不要到我家去喝盘子汤啊？挖着挖着就下雨了，那你挖的土多吗？都在这儿。哇！还有一点没挖完，因为下雨了。还有一点没挖完。穿胶鞋啊？不穿胶鞋啊？啊？我们要吃多少？不是掰给你吃的吗？你吃啊。掰给我吃啊？啊，你们吃啊。来，你拿吗？会不会把你家的玉米给吃完了呀？不会呀，你吃完吧。你家不是冬天要吃的吗？还有呀，那走吧。你俩要带回家吃的话，我可以掰一些给你。啥？你俩要带回去吃吗？带回去吃？可以带回去吃吗？可以啊。好啊。啊，这个喂猪吃啊。小黑猪。要摔倒啊！哇，吓到猪了！猪圈平时都是你打扫的。哦，你姐和你。要烧的排骨汤，你要不要到我家去喝排骨汤啊？想喝吗？想喝的话，那就少掰一点吧。别掰了，别掰了。王老师家中午做了排骨汤，如果排骨汤不喝完的话，就坏了。我就放你，我就放你。好。你去帮我翻了，走。